郑州人，张国师大伯对头上这边子嘛，对头。不管是大同大吉下来，看的吃菜，那是大伯一身一红钱包。下来看，我一天天都去，一天红钱包拿把的，拿把土把的，春天了自己，自己生活关系多。天天讲出都用自己话的，我们在这里给大家写一首美丽的话，自己生存生存生存不得，哪里管得那么多？我们一路干嘛呢？不管干什么，不管什么就是。经过那些路吧，走啊那些路，走啊下那些路，把那些过的年华再给我走走。我那大姐姐送我，我在那那边，我过那山的树的，你妈那大爷你过年，春节里干杯回家嘛，就是过年。那些马过桥都下不走，把那我走了吧。路里那些经过过那些吧，山也那么多些，经过那大家，我们都是在那过年吧，有那么的自己做。Thank you.